嘟嘟学会感恩。小熊嘟嘟的生活富足，但他却总是抱怨，把别人的付出都当作是理所当然。当他看到小鸟喜喜在困难中依然心存感激时，嘟嘟的心灵被触动了。这个温暖的故事教会孩子嘟嘟学会感恩。理解感恩不是一种礼貌，而是一种让心灵更富足的能力。家长和孩子们一起发现生活中每一个值得感谢的小美好。亚马逊限时免费，7月17日至21日，千万别错过。链接见说明和置顶评论。